甘甜开胃的脆皮豆腐原来是这样做的，碗中放三勺番茄酱，一勺生抽，一勺陈醋，一勺蜂蜜，半碗淀粉水搅拌均匀，两块钱的豆腐切块，均匀的裹上一层干淀粉，锅里少放点油，把豆腐煎到外皮酥脆，另起锅倒入料汁，小火熬至起泡后倒入豆腐，翻炒均匀，最后撒点黑芝麻，这样做的豆腐给我一头猪都不换。